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来到恩宠快讯。接下来由我来跟各位播报本周的信息。下周六日的信息，我们邀请到了一位非常出色的职场榜样来为我们分享，就是国际基督徒工商人员协会 CBMC 亚太地区以及台湾的总干事南越军总干事。南越军总干事跨足的产业从造纸到半导体，服务的职位从亚太地区副总裁到总经理，在世界各地都可以看到他的身影。最难得的是，即使如此忙碌，他还是将服事神摆在首位。怎样的秘诀能够让他如此用心服事，职场又如此的蒙福呢？记得一定要在下周六日来听他的分享哦。我们的特别邀请讲员南越军总干事，7月29、30号是我们的特邀讲员甘凯恩弟兄。甘凯恩弟兄从大学毕业后就创立了自己的服饰品牌，27岁顺服上帝的带领，踏入自己完全陌生的化学领域。在这个陌生的专业中，靠着信心，他不断地接受上帝满满的供应。如果你也想经历像这样子与神同行的祝福，就一定不能错过7月29、30号的信息，由甘凯恩弟兄带来的《神的爱从未离弃》。小组开始组军了，赶快召集彼此，一起加入幸福小组的行列，成为基督福音的精兵吧。神对每一个教会都有一个应许之地要我们去得，但是过约旦河进迦南，这是一个属灵的征战。这是神要做的事，我们跟随主的脚踪跨出去，你一定会看见不一样。让我们一起跟左右两边的人说，手机静音才专心，我不聊天认真听，准时崇拜好处多，喜乐平安再恩宠。恩宠快讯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